还没出发呢，就下雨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帅姐。辉瑞第2针已经打完了，然后昨天睡了一天，现在元气满满，我们去露营，一家3口去露营，走 ，Let's go！ 好兴奋啊！哎呀妈呀，下雨了啊！还没出发呢，就下雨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这怎么突然间会下雨呢？这家大雨点子，我赶紧避一会儿。这天气预报也不准呢，赶紧的吧，上来吧，冰雨去。这瘾得多大？来加点油，最近油价又上涨了，148了。现在在给车打毒气儿。我们现在去买菜，买一些烤肉。今天晚餐准备吃烤肉 ，Let's go！ 看看我们买的什么？看一看，大烤肉啊！买完东西了，我们现在准备出发，然后安全驾驶，帅姐今天开车。记得关注帅姐啊，然后之后会给大家持续更新露营小动